说那个北京国安在足协杯输给这个县级业余队的这个事，我说想请郝总给这是最近的事情。第一啊，就是像杯赛这种顶级球队输给低级别球队很多，很正常，在国外无数啊，西班牙、英格兰、意大利、法国、德国什么没问题。这个东西杯赛为什么创造杯赛？它就是给这种低级别草根球队创造这种机会。一个跟这些，人家已经说跟皇马哦，跟巴萨哦，跟曼联哦，这帮低级别都欢恨不得抽到他们，对吧？被淘汰了都高兴，因为有这种机会跟最高水平的这种俱乐部去比赛对抗，人家是享受比赛过程。中共可不是啊。因为他没有这种体系，他们输的是真正输在了你的行业水平上，你的顶级联赛的水平太低了，他不是输在了爆冷上。你不要以为老外的第四、第五级别联赛水平低，你要知道这个，别人的水平不低，对，是的。别人的第四、第五联赛的主场有，更衣室有，按摩室有。对已有所有的比赛场的观众席什么的，我去到德国斯坦巴赫一个四级联赛的球队的时候，当我看到那个时候，我就想，这就是共产党和我们和世界的差距，因为这是职业化，你在行行各行各业就会从足球一个缩影体现出来。那足球是怎么样的？它的国家、它的行业、它的其他的。都会有一个参照，那么你像别人这种体系有了，别人就会有爆冷，他们的水平不低，我们不是，我们是底下的水平很低，上面也不高，他是这么一个爆冷，你根本没有区别。真正的话，中超的球队出来，啪一看，那低级别这个球队跟他一看就是有差距，是吧？他爆冷就属于恨不得哎踢个门柱，完了场地很差。因为现在已经有这些世界上很多啊，像西甲呀、什么英超这些，慢慢的他们就有抱怨了，说我们这样的去到客场，尤其在西班牙，他们去到客场，就像皇马、巴萨去到客场一个村儿里面，就像是来我们这村儿啊，就是我们这村儿，米哈斯还说不定好的那个场地比米哈斯更破的场地还有，是吧？又小，他们都不够那个。110×70，不是一个完全标准真的的足一个球场，场。你懂吧？恨不得你像郝仁泽，他在这个格拉纳达 B 队都踢过，那他是第三级别联赛。他们去到一个村里的时候，一个队伍，他就踢过这些比赛。他说杯赛，他说他那个脚旗离得禁区恨不得就10米，是吧？你从这边底线一脚的射门，恨不得那。直接射门是对方就进了，那半场那个一过你都可以射门了，对吧？它是属于这么样一个爆冷，那么定位球是吧？忽然嘣给你砸进去一个，我靠，往后面一堆神仙你也进不了，对吧？而且好多的轮换，它是这么一个概念。中国的这个不是，对吧？你像国安跟这个，你根本看不出这边国安的队员比对面那些业余的。队员，他高在哪？素质、技术，对吧？这个力量、速度、反应、节奏，没有一样跟那些县里面的人家打工的一样，是吧？刚放下快递就来踢了，那你说你这就不叫职业了，是吧？对，这样的爆冷是根的，是的。本不值得有什么欣喜。共产党所有的那些都是假的，不是底下的水平高，是上面的水平差。造就了你的爆冷，你没有什么足协还挺高兴，你高兴他妈个屁！你们不知道，对啊，你们这么多年干了什么，上面有什么水平啊，对吧？你们扯淡，你就像你们所有足协的这些，还去讲师，你想想，你去培训的那些讲师们，那些最高的培养的这些人都是什么人？你包括这个守门员，你像欧楚良在了那多久？欧楚良是一个失败的守门员，你看看他们进的那些球，全是他自己犯错误。你现在回头看，他来教这些，再去培训其他的守门员教练员，完了他带守门员能行吗？
对吗？他根本没法，你看一看他被进的那些球，都是出击失误啊，不对呀、啊，对吧？完了自己本身身材那么，哎，他比傅玉斌差远了，对吧？那他为什么还能牢牢的一直混在足协这儿？就是这种体制，不可能让你一个好的、有个性的、有能力的在这个地方，啊，比他好的无数，对吧？那些条件、能力、天赋，包括江津什么这些，比他好的无数，太多了。他为什么牢牢的占据这个位置？这帮孙子，他就是听话，就是跟这帮沆瀣一气、跟这帮足协的这些人，啊，他们最早就是什么在云南啊，包括在什么申花呀、啊，包括这些东西，他打不打假球，他们做不做球，最早是吧？只是这帮孙子被漏网。而已。